好，那 Sky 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我个人必练的三个超高 CP 值腹肌训练动作，全方位的训练到你的腹直肌、腹外斜肌，或是我们大家常说的人鱼线的位置，而且重点不需要用到机械式或是任何辅助器材。那为什么只有三个动作呢？因为我个人没有特别喜欢花太多时间来训练我的腹肌，所以我选择了最有效、最节省时间的训练方式。虽然我偶尔还是会做下腹抬腿、滚轮、仰卧转体之类的，但是最主要还是我接下来要讲解三大腹肌训练动作。第一个要示范的动作是仰卧卷腹，这个动作专注在我们腹直肌的上方，是一个最简单也是最有效的上腹训练动作。你可以屈膝90度，将双脚脚掌平贴于地，或是将双脚垫高，将我们的下背平贴至地面。因为很重要，所以我要再说一次，全程请将下背平贴地面，双手伸至身体前侧，利用腹部的力量发力卷起上身，保持腹部肌肉张力。下放时一样维持腹部肌肉张力，全程肩膀不触地，静止将双手抱头，瞬间用力，下背离地，肩膀触地等等的，这些都可能造成脊柱的伤害。这个动作只需要维持好腹直肌上方的肌肉张力即可。发力时吐气卷腹，吸气时下放，并维持肌肉张力。建议依照个人能力训练15-20下为一组，每周训练2天，一天训练3-4组。第二个要示范的动作是单杠垂旋提膝抬腿，主要训练我们的腹直肌下方，其次上腹、腹外斜、腹内斜也都会训练到。悬挂于单杠上，提膝至90度以上，注意力集中在腹部，控制腹部收缩，全程维持腹部肌肉张力。发力时吐气，提膝至顶点时，停顿0.5秒后，吸气慢慢下放，维持肌肉张力，尽量避免身体晃动，腿部、髋部过度后倾，尽可能的将膝盖抬至你的下胸，停顿一下后，慢慢回放至起始姿势。在操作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你可能会遇到一个困难，就是握力的问题。可能原本你可以做20下，但是因为握力不够，变成只能做15下。所以我会建议你们可以使用拉力带改善握力的问题，好好专注在腹肌的训练。像我跟药师在训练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一定会用拉力带。如果你觉得可以顺便训练握力的话，那我告诉你，有更多更好的方式训练握力。你该好好的专注在腹肌训练上。这个动作同样建议一周训练2天，依照能力不同，一次训练为12-20下，3-4组。第三个要示范的动作是单杠垂旋提膝侧抬腿，这跟我们上一个动作很像，但是在提膝时，我们从直上直下改为侧上侧下，主要训练我们的腹外斜以及腹内斜肌，对腹直肌也有很好的训练效果。悬挂于单杠上，侧身提膝至90度以上，注意力集中在腹斜肌，控制腹部收缩，全程维持腹斜肌肌肉张力。发力时吐气，提膝至顶点时，停顿0.5秒后，吸气慢慢下放，维持肌肉张力，尽量避免身体晃动，腿部、髋部过度后倾，尽可能的将膝盖抬至于你的下胸，停顿一下后，慢慢回放至起始姿势。同样强烈建议使用拉力带，这个动作建议摆在单杠垂旋提膝抬腿后训练，依照能力不同，一次训练为12-20下，2-3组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是我分享给大家 CP 值超级超级超级高的三个腹肌训练动作，不需要使用机械式器材可以训练腹肌，也是该我自己一周会花2天训练的动作。在操作这些动作的时候呢，我们要用心感受左右两侧的肌肉张力，尽可能的平均训练，才可以把我们的腹肌雕塑得更加匀称。最后非常重要的一点，要让腹肌明显立体。控制饮食，降低体脂肪是必须的。尽管训练方式相同，不同的体脂肪率显现出的效果差异是非常大的。那这三个动作非常简单，好上手，只要认真的训练，搭配饮食控制，降低体脂肪，你的腹肌就可以练得非常明显，非常立体好看。除非你已经很进阶，想要再更精雕细琢你的腹部肌肉，不然我不建议新手去使用难度较高的垂旋抬腿画圈，或是仰卧下腹高抬腿之类的。好好练这三个动作，加上饮食控制，就可以练得非常好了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，有任何问题欢迎在下方留言。我是健人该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